我各位，我哋又见面啦。今日几多号啊？1月4号，系2022年1月4号。所以首先同大家讲声新年进步，新年进步。好啊，咁我哋现在要录音咧，喺上年期第二主日丙年嘅读经。而家真系唔使讲啦，亦都唔准讲。咁啊，香港咧就难嘅。咁我哋能够做几多咧？咁我哋要努力啦。咁今日当我哋做紧呢啲道想，真系同道皆行啊嘛，系嘛？咁同道皆行喎、啊。冇咗啊！系啊，系啊，嗰几句唔紧要，道理同想。啊，道理同想咧，其实有少少抑郁，少少啫嘛。你好多啊！我真系几多噶，老实讲。咁但系咧，一揭到圣经咧，就感觉到咧，唔怕。嗯。因为喺中途大事录第18章，其实我哋今日咧喺道想嘅时候咧。读到读经二咧，都会讲及保禄啦，格林多噶。咁佢又遭遇咗一啲即系事啦，都有迫害啦。咁喺夜间啦，咁有异象啦。对保禄讲，系佢点？不要害怕，只管讲，不要沉默。继续读埋落去第10节吓，因为有我与你同在。必没有人向你下手加害你，因为在这城里有许多百姓是属于我的。好靓啊！唔好怕，似乎讲唔好沉默，因为有我同你一齐，而且喺呢座城里边有好多百姓属于我噶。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啱唔啱？让我们复求圣神降临。天主圣神，我们因你的名相聚你台前，你是我们的唯一导师，请寓居我们心中，指引我们该走之路，教导我们如何前行。我们生性软弱，容易犯罪，不要让我们制造纷乱，不要让我们因无知而误入歧途，因偏执而犯错。愿我们在你内合而为一，持守真理，实践正义，共义同行，迈向永生。天主圣神，我们向你呈奉以上的祈求，你时时处处运行不息，你与圣父及圣子共融相通于无穷世之世，阿们。咁样我哋睇一睇啦，第三个片啦。系啦，呢一度咧系礼仪日历嘅左手边咧就系今年嘅二月节庆期啦嘅日子，就应该上个礼拜咧主显节啦，系啦，福音后咧系可以唱或者念呢一个日历出嚟。我哋咧就放喺堂区报告之后。降福之前，让大家隆隆重重听到复活嘅日子，好啊！系啦，咁然之后咧，我哋而家咧就会开始，因为我哋今日到上上年期第二主日啊嘛，咁其实我哋就上年期冇第一主日噶喎。系啊，我哋上次讲过，记唔记得？系主受洗节，佢系结束圣诞期。圣诞期，咁大家都要明啦吓、啊，因为呢几日同啲慕道者。分享晚晚都有慕道者聚会噶喎，晚晚咁样咧，如果佢哋真系参加教会嘅主日弥撒，教会嘅呢个节日嘅弥撒，其实佢哋就已经将整个救赎嘅奥迹系可以话喺唔同嘅时间里边喺庆典之中领悟噶。咁好可惜啦，就因为咧，连教友都系啊，即系冇珍惜过呢个机会。嗱，举一个例，喺主受洗之前啦，系圣诞期啦，
我哋将马窦福音嘅童年史同埋路加嘅童年史呢，都会啊重点地呢喺不同嘅弥撒之中宣读出嚟噶。咁因此缘故呢，即系劝教友、劝慕道者，当你全心咁去参加每个主日嘅啲庆节嘅弥撒啦，你嘅信仰嘅可以话嘅吸收啦，一定有一个相当嘅基础。咁固然啦，就唔可以代替啦，你继续要睇圣经。譬如今年啦，就即睇路加啦咁样。好啦，咁主显后嘅上年期咧，都会提一提啊。礼仪日历就话咧，除咗张林期、圣诞期、四旬期同复活期外，余下嘅33或者34周称为上年期。咁有句说话几重要噶，留意上年期不是庆祝基督奥迹的某特定幅度，主日则常是全面纪念基督的整个奥迹。而上年期分为两个阶段噶，主显后嘅上年期，或者五旬节后嘅上年期。呢个两个阶段啦，主显后嘅上年期同埋五旬节后嘅上年期。以往咧，凡以前都系噶，咁啊主显后呢就叫做三王来朝后第几主日，第几主日系。今日圣公会都用咁嘅方法，咁然后五旬节之后咧就话圣神降临后第几主日咁样。所以是两个，这两个呢，一个是上年期，应该说主显后的上年期，一个是四旬期，五旬节后上年期。是啊，好，八个十节祝福成个后，不要讲错嘢。OK，好了，今天都累了，好，第四页了。咁樣咧喺講道指南入邊咧都提我哋嚇，我哋今日留意第141號嗰度，佢係指出咧上年期第二主日係延續主顯節同埋主受洗節呢一個慶日所慶祝嘅主顯嘅主題嚇，所以咧因為我哋上個主日係慶祝主受洗節。咁今個主日上年期第二主日咧，就唔係你可以講佢連接翻之前嘅，因為主顯呢一個東方教會更古老嘅慶祝，以約旦河受洗開紀念耶穌喺約旦河受洗開始，而同時咧，今日喺丙年嘅福音咧係會讀加勒婚宴嘅喎，咁就所以記得係主顯。奧跡的一部分。其實呢，我們在主顯節羅馬禮都慶祝過三個故事，是嗎？記得那個對經，有個對經很厲害，三賢士來朝拜耶穌，跟著呢約旦河耶穌受洗，跟著呢加勒婚宴變水為酒。其實大家想想，主受洗是四本福音裡面耶穌公開生活的開始，而加勒婚宴呢，都是他公開生活裡面的第一個神蹟。所以呢，你這樣去想的話呢，很有意思。原來主受洗節之前，是我們整個的耶穌的童年史的一個紀念。然後在主受洗節之後呢，我們就會看到主耶穌公開生活的不同片段啦，冇錯啦。好，咁而家我哋可以喺第五個片啦。進堂詠，天主，普世都要朝拜你、歌頌你，全球也都要歌頌你的聖名。好靚嘅，當我哋入聖堂，哇！普世都要歌頌上主。全球都要歌颂上主的圣名，因为我们就代表普世的了，我们来自世界各地，我们都在天主面前歌颂祂的圣名。好了，那第六页了，这个集土经呢很古老的，但同时呢很现实的。全能永生的天主，你掌管天地万物，求你仁慈地俯听你子民的祈祷，使我们的时代得享你赐的平安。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
天主，永生永王。阿们。他的纪念呢，就简单的。是啊。天主掌管天地万物的。那这个都很重要啊。即提醒翻我哋，提醒翻我哋咩啊？唔好自高自大，唔好一手遮天，唔好独裁。天主先至系历史同万物嘅主宰。咁天主都照顾每个时代噶，每个时代都有不同嘅需要。我哋嘅时代，我哋嘅时代啊，需要咁样求啦。系啊，求天主所赐嘅平安。使我们的时代得享你赐的平安。这种平安呢，记得啊，你赐的平安不是和谐，不是没事发生，没事发生，不会再拉布的了，不会的，什么都不会的了，什么都不会，没声音，没声音，没声音，一片落气，没声音。这种不是和平，这种呢是坟场式的平安，坟场式的和谐，完全是在坟场里面的生活，不是这样的。你赐的平安呢，给我想起的，主爱的人在世享平安，是充满着爱，充满着天主这个包容，天主自己那一种的，可以说那种的共用啊，咁喺呢份共用里边咧嘅平安，系可以互相接纳、互相宽恕、互相聆听、互相关怀、互相合作，系互相担待嘅。所以共倚同行咧，就系呢一个咁样嘅。周主教成日用噶，佢今日嘅使徒学习演讲噶 ，plurality in unity in plurality， 系 unity in plurality， 喺多元当中嘅合一，系啊，可以咁译吓，多元合一，多元当中，大家各有发挥嘅，然之后咧，大家系一条心嘅，唔系 diversity 啊，系啊，唔系分开，唔系分裂，唔系 分化，系 plurality， 系 unity。Unity in plurality， 多元合一。OK， 咁我哋求天主啦，全能永生嘅天主，你掌管天地万物，求你仁慈地俯听你子民的祈祷，使我们的时代得享你赐的平安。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咁有伊撒尔啊先知书，系啦，我哋记得最多嘅，大家好熟噶啦，好熟噶啦，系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去到嗱，即系我哋今日咧读嘅咧系第三伊撒尔啊吓，第八页啊，系写系由伊撒尔门下嘅弟子写于充军回国后，即系大概公元前450年。所以他会颂扬啦，即系麦西亚嘅神国啊，新耶路撒冷啊。咁所以咧，系充满住嗰种荣耀啊！好，咁我哋可以读下咯，系咪啊？第十页噶啦，攻读《伊撒以亚先知书》，为了希翁，我绝不沾默；为了耶路撒冷，我绝不休息。直到他的正义显现，有如光明；他的救恩燃亮，有如火炬。万民都要见到你的正义，众王都要看见你的荣耀。人要给你起一个新的名号，是上主亲口所指定的。你将是上主手中的荣冠，是你天主掌上的冠冕。你不再被称为被遗弃的，你的地域也不再称为荒凉的，因为你要被称为我亲爱的，你的地域要称为已婚的，
因为上主喜爱你，你的地域将要分嫁，就如青年怎样迎娶处女，你的建造者也要怎样迎娶你。新郎怎样喜爱新娘，你的天主也要怎样喜爱你。上主的话。感谢天主。各位，这段读经我们读过的了、在圣诞节的守夜弥撒。是啊，很多人都记得啊，好犀利啊。你记得个经文定是记得那些图啊？两样都记得。经文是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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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但是呢，教会揀呢，是放在今天的话的重点呢，就想告诉你听。新郎怎样喜爱新娘啊。大家留意那个读经一个标题旁边的细节啊，教会是今日的提示是新郎怎样喜爱新娘，你的天主也要怎样喜爱你。各位，有时呢一篇选经用在不同的场合呢、可以表达很多的，譬如这篇呢不单止用在、今日的加勒婚宴这个这样的、主日里面、我用在殡葬里都得过。为什么、天主现在接纳这个亡者、好像新郎呢接纳呢新娘、又可以在婚礼中用的、见到吗？又可以在圣诞节用，是吗、所以教会有时呢都会给一个提示你的，就正话 Laura 读的、在括号里面。所以今天我们的重点呢在于新郎新娘这个这嘅的、表达形式啦。好啊，首先呢正话 Ernest 都记得那几句啊，为了兴用我绝不沉默，为了耶路撒冷我绝不休息。大家好明显啦、这个是即是回归故里啦，在流晒之中重建耶路撒冷啦。咁所以呢佢哋见到啦耶路撒冷啦嗰种嘅点讲啊？重建圣召啊！重建圣殿，照耀万民，吸引万民嚟到朝向耶路撒冷嘅时候咧，就见到呢一度所讲嘅情景啦。系、图像啊！即系你见到个重建嘅城市，万民都趋之若鹜咁，哎，赞美天主、光复啦！光复系啦，看见我又谂起光复个，香港人系咪几时啊？10月25日啊，系啊，1941年啊嘛，45年8月啊，8月15日啊嘛，咁呢个记得咯，所以我哋都即系时时盼望光复香港咯，8月15日噶、好，咁第二段啦，又好唔同噶喎、呢个被光复咗嘅耶路撒冷啦，人系点噶？你有一个新嘅名号，系上主亲口指定你一个新嘅名号，个名号咧就系、下。面所讲的我亲爱的，相对于呢本来以为就是被遗弃的荒凉的，现在是我亲爱的已婚的。我亲爱的呢其实有另一个讲法，是我的心上人。哎呀，你不是那些被人遗弃 的新娘，昔日你见到你在这里这样的荒芜啊，荒芜啊，那些即是不准讲 啊不得讲啊，那种荒芜啊，好像被遗弃啦，荒凉啦，原来唔系。当你被光复嘅时候呢，你会见到天主几咁爱你，所以从今日你被称为天主嘅心上人。你系咩啊？天主嘅新娘。所以佢用新郎新娘嚟比对。比对。其实我哋圣经咧好多次噶喎，雅歌咧。系啊，雅歌嘅第五章、第八章都有噶。系啊，系啊，雅歌咧。就是一首情诗来的、是吗？他讲天主同人呢那种的邂逅啊，上主主动啊去追求啊人啊，因为他爱人啊，他就会说呢好像新娘追求，对不住，是好像新郎追求新娘，又好像新娘追求新郎一样的。所以呢往往呢圣经中都用新郎新娘去表达、可以说天主和他选民之间
那種的關係，關係咁密切，那種愛，你在我內，我在你內的愛，咁所以先至會有啦。最後那段佢點樣講啊？因為上主喜愛你啊，你的地域將要分隔，就如青年怎樣迎娶處女，你的建造者也要怎樣迎娶你。新郎怎樣喜愛新娘，你的天主亦都怎樣喜愛你。哇，好靚啊！咁今日咧，一讀呢段讀經咧，你嘅感覺係點啊？哇！結婚啦，結婚啦，即係成為現實啦。今日咧喺福音入邊就會呈現天主真係嚟迎娶啊！我哋聖堂有福噶，因為入聖堂你見到新郎新娘啊。如果你聖母大殿咧，羅馬又係啊，見到呢張聖母大殿。圣母啊，咩啲 major？ 系啊，圣母大殿啦、啊，你就见到啦吓。而家我哋都摆咗张相上高啊，系啊。咁啊，耶稣系新郎，耶稣同圣母同坐一张新床，系啊，好靓啊。来吧，我所选的，我要立你作我的宝藏。咁样而喺呢度画嘅圣母咧，系象征紧教会嘅喎。系教会，教会系啦。咁我哋都括住咗啦，歐塞亞先知書啦。係啊，歐塞亞先知咧係北國嘅先知啊，早過歷史入邊。佢個太太係咩嚟㗎？妓女啊嘛。妓女啊，又係啦。咁因此緣故咧，佢咧歐塞亞咧就反省咗咧，將佢同佢太太呢一份愛情咧，就去想到天主同選民嘅關係就係咁。我愛你，就算你無論你係點樣。我都忠於我對你的愛，咁因為歐塞亞咁愛佢太太，佢太太咧因為歐塞亞嘅愛咧而回頭改過，咁阿歐塞亞咧就將佢自己嗰種經歷啦，啊去表達出好似天主愛佢嘅選民，以至到咧佢嘅選民啦都可以啦，因為天主嘅愛。而回頭改過，所以歐塞亞先知係講咗一句説話好重要，我要永遠聘娶你，以正義、公平、慈愛、憐憫聘娶你，以忠實聘娶你，使你認識我是上主。而且呢，嗰種聘娶咧，咁啊計啦，結婚梗係有酒噶啦。咁於是咧，佢就講到咧嗰個世界嘅和諧啊，嗰種嘅豐富嘅。生活啊，咁佢点啊？到那一天，我必要应允上主的断语，我要应允高天，高天要应允大地，大地要应允五谷酒油，五谷酒油也要应允伊此勒尔。我要为我把它种在这地上，我要怜爱罗鲁阿玛，我即我要爱嗰个不受爱怜嘅，我要对。罗亚米的民话：你是我的人民，而他要说：你是我的天主。咁各位都注意个酒呢样嘢啊，因为酒咧往往系婚宴里边啦嘅必备啊，咁所以都用作啦，代表住丰盛嘅生命啊，代表住咧一个新嘅时代啊，都代表住咧爱情啊，啊好啊，即系点样新嘅时代呢？因為有酒飲咧，就係豐收啊嘛。呢個時即係嗰個收穫嘅日子啊。葡萄豐收啊，釀成美酒。好啊，我哋再讀一讀呢一段啦。咁佢讀一段嘅時候咧，我哋嘅重點好清楚嘅。一方面係重建耶路撒冷，第二方面咧係體味到上主永永遠遠咁樣去愛咗佢嘅選民，而且要稱佢哋為我嘅心上人。我的新娘，恭读以撒亚先知书。为了希翁，我绝不瞻物；为了耶路撒冷，我绝不休息，直到他的正义显现，有如光明。他的救恩亮，他的救恩燃亮，有如火炬。万民都要见到你的正义，众王都要看见你的荣耀。人要给你起一个新的名号，是上主亲口所指定的。
你將是上主手中的榮冠，是你天主掌上的冠冕。你不再稱為被遺棄的，你的地域也不再稱為荒涼的，因為你要被稱為我親愛的，你的地域要稱為已婚的，因為上主喜愛你，你的地域將要婚嫁，就如青年怎樣迎娶處女，你的建造者也要怎樣迎娶你。新郎怎樣喜歡新娘，你的天主也要怎樣喜愛你。上主的話。感謝天主。得唱名。咁喺讀之前咧，咁你用咗張相啊？真係聖母聖子堂啊！睇到啦，係啊，一個婚禮嘅相。咁但係都諗一諗喎，大家聖名咧係將人嘅所有嘅情緒咧都表達出嚟噶，喜怒哀樂、愛惡恨都有，就係咁樣到天主嘅台前，讓天主咧藉住呢啲情緒咧去救贖我哋噶。好啊，咁所以咧喺唔同嘅時候，嗰一邊聖名都會有唔同嘅感受。咁正話我哋讀完啦，就係、是。天主迎娶佢嘅子民，作为佢永远所爱嘅新娘。咁我哋读呢边答唱咏啦。请在万民中宣扬上主的奇功。请在万民中宣扬上主的奇功。请众齐向上主歌唱新歌，普世大地请向上主讴歌。请向上主歌唱，赞美他的圣名。请在万民中宣扬上主的奇功。一日复一日，宣扬他的救恩。请在列邦中传述他的光荣。请在万民中宣扬他的奇功。请在万民中宣扬上主的奇功。各民各族，请将光荣归于上主，国家国户，请将威能归于上主，请将主名的光荣归于上主。请在万民中宣扬上主的奇功。请穿上圣洁的礼服，叩拜上主，普世大地要在他面前战战兢兢，请在万民中高呼上主为王，他以正义公道来治理万邦。请在万民中宣扬上主的奇功。啊，这一篇圣咏呢其实都是在圣诞节的弥撒里面用过的、哦第十三页，你解释一下。系啦，我哋系啦，咁样咧，佢系充军之后圣殿落成嘅时候达美嘅歌。咁大概咧，但系学者估计系充军之前一位不知名嘅诗人所作嘅。咁呢一篇圣咏嘅内容咧，基本上咧喺编年纪上十六章咧，完全重复一模一样嘅。咁佢大概系可以分做三个部分吓，全首圣咏十三节咧，其中咧第一至六节咧系邀请耳民。讚頌上主，咁我哋係喺個答唱詠入邊咧，已經讀咗一至三節噶。然之後七至十節咧，係邀請各民各族一齊讚頌上主。咁你會喺第十節入邊咧見到嗰句話，請在萬民中高呼上主為王。所以咧呢一篇係稱為上主為王聖詠嚟嘅。咁係旁邊嗰度講啦。咁呢啲聖詠嘅意思咧都有個特別，係讚美天主為普世君王嘅詩歌。所稱嘅君王咧，亦都係預示墨西亞君王，佢嘅王國萬世無疆。咁而十一至十三節咧，就係話邀請一切受造之物讚美上主嘅。咁我哋翻翻去睇咧，我哋標示咗第四個詩節嘅第一句，
呢一句咧，我哋以往咧喺全教節月年讀經入邊都用過，不過咧就冇讀呢句。喺今日呢一台彌撒咧，因為我哋讀加勒婚宴，我哋讀咗以撒二亞先知上主迎娶佢嘅選民咧，咁呢一節呢一句請穿上聖潔的禮服，叩拜上主咧就好有意思啦。就真係點解揀咗張婚禮嘅相？其實每一次咧，我主持婚禮，佢入到嚟，交咗新娘俾新郎，咁有時佢哋會上去坐啦，我一定叫佢先鞠躬，向天主鞠躬啊，咁個感覺就好清晰噶。嚟到天主面前，嚟到天主面前，我哋要讚美天主嘅奇功。咁特別呢一張相俾我睇到啦，穿上禮服，係啊。穿上禮服，它代表著什麼？所有人啊，是啊，天主的子民要穿上禮服，這樣走到上主面前。好啊，那我們看看吧，今年我們讀的福音啊，是啦，不過奇怪的，本來是路加福音，路加年嘛，是啊，丙年，丙年，但是呢，我們第二主日呢，就先讀約望福音啦，係啦，咁我哋喺第十四頁，係啦，記得我哋講過啦，係主顯個主題嘅延續嚇。其實甲年同月年咧，都係讀約望福音嘅第一章噶嚇。耶穌喺唔同階段召叫咗約翰嘅兩個門徒同埋伯多祿，然之後佢又召叫咗腓利伯同納塔禮爾，然之後丙年咧讀加勒婚宴，係咁樣一個延續。其實都仲係約望福音嚟嘅喎。係啊，所以咧應該係下個禮拜上年期第三主日啦，先至睇到一個路加嘅半年續，係啦，半年續方式嘅係讀經，冇錯啦嚇。咁所以今日啦，甚至甲年、月年啦，都停留喺約望福音。是啊，那七日是啊，顯示緊耶穌顯示緊佢自己。點解我話七日咧？咁係啦，一陣間會睇到嘅。一陣會睇到嘅，不如我立即到十七頁啦，係咪啊？嗯，攻讀聖約望福音。第三天，在加利利亞加納有婚宴，耶穌的母親也在那裡，耶穌和他的門徒也被請去赴婚宴。酒不夠了，耶穌的母親向耶穌說：他們沒有酒了。耶穌回答說：女人，這與我和你有什麼關係？我的時刻尚未來到。耶穌的母親給仆役說：他無論吩咐你們什麼，你們就做什麼。在那裡放著六口石缸，是為猶太人取潔禮用的，每口可容納兩三桶水。耶穌向仆役說：你們把缸灌滿水吧。他們就灌滿了，直到缸口。然後耶穌給他們說：現在你們舀出來送給司祭。他們便送去了。司祭一嘗已變成酒的水，他並不知道是從哪裡來的，搖水的仆役卻知道。司祭便叫新郎來，向他說：人人都先擺上好酒，當客人都喝夠了，才擺上次等的，你卻把好酒保留到現在。這是耶穌所行的第一個神蹟，是在加利利亞加納行的。耶穌顯示了自己的光榮，他的門徒就順從了他。上主的話，感謝我們讚美你。咁我哋先睇睇加納嚇，不如先睇睇第三天呢？唔係。我哋睇咗加勒啊呢啲啲好歷史背景嘅嘢，因為呢教育中意嘅，因為有陣時好似我哋講緊神話，唔係啊，係具體事實啊嘛。咁有名有姓，有地方有時間噶。好啊，第十九頁咁我睇到啦，加勒位於邊度啊？係啦，納扎勒。
是以色列的北部，是在加利勒亚湖大概八点钟的位置。你说八点啦，算啦，咁样呢，佢纳扎勒同哥法翁中间嘅，咁就偏向于纳扎勒啦。好，咁嘅意思系咩嘢？加勒呢个名嘅意思系芦苇，咁喺加地点喺加利勒亚省，耶稣显第一个神迹变水为酒嘅地方，咁亦都喺附近啦，耶稣是医好了一个王神的儿子，是按约望福音第四章四十六至五十四节所说。那这里呢也都是一个中途叫做巴尔多禄茂纳塔纳尔，是的，就是出生地方，约望福音。啊、甚至那个地方有两个讲法的。是啊，他说呢有两个意见。第一是这个地图所说的，诗高这个地图所采纳的意见呢，是纳扎勒以北八公里，名叫加勒的村庄。另一个讲法呢，就是大纳扎勒以北十四公里的地方叫卡勒废址。但是呢，诗高的圣经词典这里都是说呢，第一个意见纳扎勒以北八公里比较可靠，因为那里有水泉，就似乎更加符合约望福音第二章所描述的变水为酒了。还有一个古教堂的遗迹，哎呀，有阵时纪念这件事。有阵时我哋会揾翻咧，喺边一度咧？教会最早最早喺嗰度纪念呢件事咧，咁教会唔会无端端揾个地方，一定有一啲根据啊，或者使你可以触景生情啊。咁于是咧，我哋睇睇第二十页啦。按方济会嘅圣地监护处嗰个圣堂简介入边咧，你就会睇到呢幅图入边咧，你深蓝色嗰啲。民居是一至四世紀，即是話說估計呢，這個位置呢，深藍色的一笪笪是當時耶穌親臨加勒婚宴變水為酒那對新人住的家，他們家可以的，可以的，當時可能呢變水為酒，這間屋的大家都吹之若谷，很多人在聚會，跟著那些人繼續來，繼續來啊，甚至是死后啦，咁啲好多教友啦、基督徒啦，都继续聚会，咁所以冇几耐啦。嗱，黄色嘅地方咧，就应该系由四五世纪系犹太嘅会堂。咁因为嗰都系犹太人聚居嘅。系啦，咁样五六世纪红色嗰啲系拜占庭时代嘅坟墓，而呢个深绿色嗰啲咧，深绿色嘅吓系十四世纪嘅中世纪有啲建筑，然之后。灰色的是方济会起的第一座教堂，近乎白色的浅灰色的是今天的教堂，1897至1905年左右。总之那里很早呢，教会呢在那个位置发展，在那里庆祝着纪念这件加勒婚宴的事迹。好了，那旁边也有些相片都不错的，他们现在掘到出来的所谓石缸，正话都读到啦，咁六个石缸，因为佢哋认为咧，石做嘅嘢啦系最洁净嘅，系啦，最适装咗水啦，水都会干净啲嘅，系啊，石缸装嘅水咧都唔会被污染嘅，系啦，即系少啲过程啊嘛。啊，好啦，咁咧廿一页啦，咁啊李志忠咧兄弟啦，写咗呢个。好好嘅一啲解釋，咁你哋可以自己睇噶。廿一頁嚇，咁啊到廿二頁咯，廿三頁咯，咁我都希望大家咧先睇一睇李兄弟所寫嘅，咁心中有啲好似有啲內容啦，知道每一件事嘅來龍去脈啊，呢句説話。的原意啊，咁你就更加容易欣赏。都讲过啦，我哋睇圣经呢，唔係话应该话呢唔係咁直觉啊。咁当然啦，我哋话有三个层次。调转讲啦，今日我啊，第一个层次唔能够冇嘅直觉，直觉。直接聽到啲乜嘢？直接聽到乜嘢就乜嘢啦。咁呢種直覺啦，都要噶。
因为天主今日对你讲嘛。系啊。好啦，如果你话啊直觉，我接受嘅，但我又想明白多啲上下文啦、分段啦，去了解啦，就进入翻咧嗰个场景啦。咁都唔够噶，系嘛？啊，即系已经好咗好多噶啦，有个场景有上下文，再问嗰个场景上下文，佢本来啊喺历史中咧，吓、嗰个处境系点啊？或者历史系点啊？咁你就更加啦有立体感啦。咁所以唔紧要噶，如果你惯咗用直觉，咁希望你都挖到深处啦。不过如果你挖到深处又出唔翻嚟咧，咁你就将自己封闭咗咧，喺嗰啲历史啊，封闭咗咧，喺个场景啊，咁啊变咗咧，有阵时会变成啦，真系啊讲古唔好问古啊。咁叫调翻转咧，都需要用直觉嘅。咁所以三者咧要时时对话啊，系历史背景系咁，呢、这个场景系咁。咁今日對我又點呢？咁就立體好多啦。好，第三日啦，你講啊，數極都困難嘅。嗱，《約望福音》第一章咧，喺第一章嘅廿三節嘅咧，又有啲耶路撒冷嚟嘅人咧問約翰：你係邊個？咁嗰日係第一日。然之後第廿九一章嘅二十九節咧，詩高聖經咧係有一句第二天嚇咁。第二天，約翰咧就指住耶穌話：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到一章嘅三十五節咧，又講多次第二天。喺呢一日咧，約翰有兩個門徒同埋安德勒嘅兄弟百多錄咧去咗跟隨耶穌。到一章嘅四十三節咧，又係第二天，咁即係已經係第四天噶啦喎。呢一日咧。腓利伯同埋納塔賴爾咧又去跟咗耶穌，咁然之後約望福音嘅二章第一節第一句話第三天，咁即係加起上嚟係第七天。呢、这個第三天咧係指腓利伯同納塔賴爾跟隨耶穌後嘅第三天。咁樣哦，咁加起上嚟第七天咧，咁研究聖經嘅人咧就會建議諗下啊，都有點相似創世紀。天主創造的一二三四五六，那裡講了六日的喎。咁樣而家耶穌咧喺加里納亞加納所做的顯示出耶穌就是第七天啦，即係圓滿嗰日，佢帶嚟一個圓滿嘅世界，帶嚟咧有酒飲嘅世界，係啦，你唔怕冇酒飲嘅咁，即係個歡樂嘅一個幸福嘅日子，帶嚟咧呢個真係完美嘅生命啊，咁樣都得嘅。不過咁我有啲。人的解經呢、啊、就用多一些呢猶太人的一種的了解方式、啊啊、有一個猶太的詮釋呢、在李子忠老師的文章裡面都有引用的、可以簡單一點來說就是一週的第三天，那又怎樣呢？天主創造第三日的時候呢，創世紀第一章是說了兩個好字，天主看了認為好，說了兩次，那又怎樣呢？於是猶太人呢就會說这一日呢有两个好字，所以适宜要来举行婚礼，就加里力亚加纳有婚宴了。事实上到今日呢，犹太人呢都喜欢在星期二，就是他们的一周的第三天呢举行婚礼。其实呢真的、哦、他第三天呢天主创造了陆地之后呢就认为好的了、哦。那陆地出产了白谷五果了。咁又講一次，天主看見認為好，咁好啊，咁咪好咯，咁、啊、所以呢，第三天咧兩個講法，無論點講，總之係好日子啊、嗯，好日子已經嚟到啦。咁好啦，咁耶穌都母親喺嗰度，咁啊按阿李志忠咧就話，係啊，嗱，佢幫手喎，被請去。是耶稣和他的门徒被邀请去赴婚宴，但是他没有说耶稣的母亲被邀请，耶稣的母亲只是在那里，那可能呢就真的圣若瑟不在那里之后，就是离开人间之后，那圣母经常去周围去帮忙，那他就真的去帮忙有婚宴举行的地方。你不知道送外卖的，可能圣母送外卖的，
或者去到會幫佢炒幾味啦。總言之，又見乜幫乜啦。總之佢發言唔夠走嘅。係啦，所以佢會知道咯。係啦。咁呢度反映到咧，即係可以揭示到咧，聖母嗰種樂於助人咧，時時睇到人嘅需要。呢個好真，好真。即係如果你當聖母就係教會嘅一個或者基督徒嘅一個典範啦，咁呢個真係時時關心。仲有我喺呢度，我成日講噶。他对人的份关心，对天主的份信心。好啦，咁啊，他发现酒不够，系啊，即系我都讲过啦，酒代表多嘢噶，代表天主的祝福啦，丰盛的生命啦，爱情的生活啦，上主的日子，咁下边都个框啦，系啊，都睇到嘅，系啦，诶，呢个好重要啊，诶，几时先至有酒啊？即系你丰衣足食。如果你都唔豐衣足食，咁點啊？何來食曬啦？啊，點食曬釀酒咧？係啊，就唔會留得低啦。咁所以咧，係代表一個好日子。好，咁啊唔夠酒啦。咁唔夠酒都可以代表住啊，呢個家庭唔夠愛啊，或者愛得有啲即係挫折啊，咁都得。又或者咧，總之生活上咧，即係有啲。不完美啦，咁啊，耶稣嘅母亲，啊，耶稣就竟然同自己阿妈讲女人啊，咁样咧就有啲疑问啦吓，咁样咧，呢个咧，事实上咧喺耶稣时代咧，女人呢个名词咧就本身冇乜贬义噶喎，系表示尊称嚟话吓，咁喺约翰福音嘅第四章咧，耶稣同个撒玛利亚。在那個井邊的女人叫她都是叫女人的，復活之後叫這個瑪利亞、瑪大力納都叫女人的，啊，不過呢還有一個重要的意思呢，是女人這個字呢在創世紀第二章，啊，女人是從男人取出的，啊，由亞當的身上拿出一根肋骨，她應稱為女人，這樣會不會呢就是耶穌在這裡跟瑪利亞說她是新的女人了。點解咁講咧？因為嗱，好正如聖母聖衣堂有個舊祭台都畫咗啦，喺創造嘅時候咧，厄娃呢一個女人啦，而且喺十字架上咧，耶穌都叫自己嘅母親咁講啦。第一個女人就偷食禁果，係咁啊，搞到個男人點啊？犯罪啦，係啦，離開天主啦，所以男人小心啊！啊，咁啊，跟住咧，第二个女人唔同喎，圣母而家表现出嚟啦，系点啊？叫你事事服从天主，所以无论佢吩咐你做乜，你就做乜啦。咁圣母竖立喺十字架旁咧，都见证咗佢嘅圣旨啦，我哋嘅主耶稣啦，嗰份嘅牺牲。咁亦都系咁样，圣母咧。愿照你的话成就于我吧。咁所以圣母咧喺呢度嘅出现啦，亦都可以话系一个将创世记啊呢个故事改写咗呢个故事。第一个女人贝明，第二个女人啦顺明，第一个女人啦带嚟嘅咧系冇酒饮，第二个女人带嚟嘅咧系有酒饮。咁呢個可以咁比對嘅，呢個咁樣嘅奧啊，李志忠嘅講法就係奧妙啦。仲有一個問題喎，個譯法都好唔同噶。這對我和你有什麼相干？有什麼關係？有啲譯法就係我同你有咩相干？我和你有什麼關相干？係啊，即係好似有啲關係嘅矛盾。在我嘅時刻尚未來到，佢又寫緊個伏線咧。我循住《約望福音》咧，後嚟咧一步一步咧，耶穌嘅時刻嚟到啦。又或者咧，一位聖人就調轉講，佢話：我嘅時刻豈不是未嚟到？或者豈不嚟到嘛？咁即係總即係可以反諷嘅方式都得。但無論點咧，呢一個對話咧，話俾我哋知，聖母關心。耶稣都因圣母的关心啦，系开工噶，系啊，佢真系耶稣开工啊！耶稣唔睬佢，但系结果耶稣做咗喎，嗬！耶稣从不拒绝信德啊！咁所以咧，圣母对啲仆役呢个就系信心所在。
关心之外，信心。你个圣堂个圣母嗰两只手啊，吓系啊，即系指住噶啦，系嘛？一只手指住祭台，一只手指住圣体柜啊嘛。系啊，你望弥撒嘅时候，你拜圣体嘅时候，耶稣都系咁同你讲。耶稣嘅母亲对仆役话：，系圣母同我讲。系啊，佢无论吩咐你哋做乜，你就做乜啦。好啦，咁呢个伏线咧，就喺呢度啦出现啦。就是第十九、第十八页咯，喺嗰度放咗六个石缸，六个系六个石缸，六咧亦都有人都好有创世纪嗰个味道吓，六系唔圆满嘅，即系要等第七个嚟。咁第七个就嚟咗啦，耶稣啦嘛，耶稣自己啊，系啦，咁你灌满水啦，咁好啦，呢六个石缸头先讲过啦，石缸就为取洁礼咧就。中意用石嚟到做缸啊，就純潔一啲，啲水唔會污染咗嚇。咁每口可容納兩三桶水咧，就係按一啲英文版嘅聖經啊 ，Raymond Blanc 咧就會話每一個石缸咧大概裝20至30加侖嘅水，咁都裝好多下噶咯喎。咁啊叫佢畢出嚟咯喎，而家係啦，咪裝滿曬水先，啲仆役照做，咁跟住先就畢出嚟啦。畢出嚟咧有兩個講法，一個就揾嘢畢啦，亦都可以講係吸水由井嗰度吸水。好啦，畢咗出嚟之後點啊？係啦，送俾個司席。係啦，咁司席唔知邊度嚟嘅，只有嗰啲搖水嘅仆役知道。然之後司席就叫新郎嚟。叫新郎嚟啦。邊個嚟啊？嗱，好似咧嗰個人間嘅新郎咧就唔知做緊乜嘢嘅，咁只係但係俾個司席咧就講嘅喎，佢人人咧。逢親擺酒一定是先上好酒嘅，啲人都飲到夠，客人飲到夠曬，先至擺啲冇咁好嘅酒出嚟。但是你卻把好酒保留到現在。其實如果你用反諷啦，咁啊明㗎啦。這個新郎無能為力，係啦。有冇個新郎嚟幫佢？那個新郎叫咩？耶穌。耶穌自己。係啦，喺度呢個場景係講咧，耶穌係個真正嘅新郎。俾酒人人即係婚禮裏邊啦，婚宴裏邊俾酒人飲嘅，梗係邊個啊？新郎啊！新郎啦、啊，你唔會個客人帶酒嚟俾，係好弊嘅，唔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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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因為新郎先俾酒人飲啊嘛。咁所以而家呢個新郎，呢、這個新郎耶穌，真係帶俾咧呢個地上嘅新郎啦，嗰、份富足，嗰一份嘅。爱的圆满啊，咁所以咧喺东方教会咧，好多次咧就会将耶稣受难，其实就系弗所书第五章所讲噶嘅形象，新郎啊，新郎为佢嚟到迎娶教会，迎娶教会经历所有嘅痛苦去迎娶教会，所以呢一张相我哋放喺度啦，就叫做咩啊？系你耶稣就系呢个新郎咯。这个婚宴就是他为我们提供的。那那个新郎他就受苦的。啊好，那跟着他就说了。这个是耶稣所行的第一个神迹。约望福音是用神迹的字，他不是用奇迹，不是 miracle。因为约望福音是刻意安排了有七个神迹的。在旁边每一个神迹的意思就是都是一个 sign。是啊。他要将一件事的发生去顯露出一個更深層次的意義，同埋顯露天主自己。OK， 繼續啦。咁如果你數嗰七個神蹟咧，就喺啲旁邊呢度數到噶啦。加勒婚宴係第一個，第二個係醫好王神嘅兒子，第四章嚇。咁第三個咧係耶穌喺耶路撒冷貝特扎達咧醫好個癱子，第五章。然之後第四個咧係加利利亞海嘅對岸增餅，第六章。第五個咧係步行海面，喺第六章後邊嘅。咁然之後第六個咧係喺耶路撒冷醫好個胎生瞎子。第七個就喺伯特尼復活拉撒路。咁當然耶穌自己死後第三日復活咧係第八個啦，最大嘅神蹟啦。好啦，咁呢一度咧注意啊，呢、這個耶穌所行嘅第一個神蹟係加利利加納做嘅，係啦，佢顯示自己嘅光榮。嗱，呢個光榮同時辰好有關。係啊，有關啦。因為到十三章咧，就是、光榮之書啊。光榮之書，我嘅時辰已經到啦。父啊，你光榮我啦，正如我光榮咗你一樣。咁呢個光榮之書，所以咧，耶穌喺呢一度就顯示咗佢嘅身份。
佢就係新郎，佢帶俾人啊一份豐盛嘅生命，嗰份啊愛情嘅圓滿，帶嚟天主嘅國。咁呢個咧都同咧啊，我哋讀嘅以撒耶先知書咧作一個對照。對照啦，係啊。對照，所以咧好早擺到現在。為呢句説話咧，我好早已經揀定咧，我葬禮啊應該讀呢篇福音嘅。講緊先啊！我讲过好多次噶啦，拣定噶啦。点解你要饮酒啊？不如好酒保留到现在。好酒啊，使唔使帮你着翻一啲笠翻头衫？你又好中意啊？人哋咩？人哋话即系撞礼物，你有冇着到白衣噶？佢系啊，着上白衣啊，佩戴住花冠，搞咁多嘢，有成个新娘咁。嗱，真系系咪啊？所以每聖經是時時跟你聽講給你聽的，啱的啱的、啊、所以呢揀那張相都很靚啊，隔離那張啦，喺地上的新郎新娘，是啊，天上的新郎新娘，是啊，耶穌同聖母的互動都好，嗰、那個互動到出嚟啊，係啊，係啊，好，好，咁嗱呢一個今日讀呢段讀經啦，你要記得呢個主日啦，就成為咗主显的一部分，藉着加勒婚宴，耶稣显示了他的光荣，是邀请我们顺从他，或者你都可以效法玛利亚，对人的关心，对天主的份信心，完全的信心，也都好像玛利亚所吩咐的，我们要做耶稣所吩咐的一切，也都真的相信水会变酒的，我们不需要说要做多轟烈的事，就是平淡的日常生活，只為天主的意思，帶來自己就是一份幸福，帶給別人都是一個幸福，而且天主的世界就這樣開展了。好了，那現在呢，我又讀多一次啊，很漂亮的一段，我們讀的時候呢，要有個想像力啊，個場景，如果你在那裡是怎樣呢？你會不會又喝一口呢？你會不會是那個投訴夠酒飲這樣的搞串個 party， 那就跟著呢你見到聖母呢會出現了、啊、那你見到耶穌所說，那你見到仆役就倒水入個缸度，你又很主動地走過去，喂我都幫幫手啦，那就不跌走出來了，那大家都很開心了，那那個新地上新郎是怎樣懵執執地被人施襲了逢喎、哦、啊！咁你就知道，真系同情你啦，新郎新郎，因为真正嘅新郎喺隔篱，耶稣就微微嘴笑啊，佢显示咗佢嘅光荣，咁大家都相信佢啦。哇！好似编剧咁，其实《约望福音》呢、這个剧本嘅，即系表达系好淋漓尽致。好，我哋读一次，攻读《圣约望福音》第三天。在加利纳亚加勒有婚宴，耶稣的母亲也在那里，耶稣和他的门徒也被邀请去赴婚宴，酒不够了，耶稣的母亲向耶稣说，他们没有酒了，耶稣回答说，女人，这与我和你有什么关系？我的时刻尚未来到。耶稣的母亲给仆役说，他无论吩咐你们什么，你们就做什么。在那里放着六口石缸，是为犹太人取洁礼用的，每口可容纳两三桶水。耶稣向仆役说，你们把缸灌满水吧，他们就灌满了，直到缸口。然后耶稣给他们说，现在你们舀出来送给司祭，他们便送去了。司祭一尝已变成酒的水，他并不知道是从哪里来的，舀水的仆役却知道。司祭便叫新郎来
向他说：人人都先摆上好酒，当客人都喝够了，才摆上次等的。你却把好酒保留到现在。这是耶稣所行的第一个神迹，是在加利纳亚加纳行的。耶稣显示了自己的光明，他的门徒就顺从了他。上主的话。基督，我们赞美你。咁我又突然记起啦，我哋今日漏咗啲嘢啦。我哋应该揾北京西堂啊。系喎、哦。系啊，多谢天主啊。北京西堂啦、啊，又系圣母圣衣堂嚟噶。圣母圣衣堂嘛，原本系啊，系啊。咁佢重修嘅时候咧，嗰、那个成间屋咧就放咗六个石缸。石缸，六个石缸。六个石缸。祭台四个，读经台一个，洗礼池一个，咁仲有第七个企咗喺度，耶稣自己，耶稣基督嘅亲临。吓、啊，咁呢个好靓。其实你可以想象，我哋嘅弥撒都系咁，都系咁，即系喺呢一段同初期教会嗰个对圣体圣事嘅体会好重，好大关系。系啊，水变酒啊嘛，吓，咁、啊、你谂下。祭台四个石缸，系、嘛？读经架都系个缸，我点解上主嘅圣言啊，都系流入生命噶、都系天上嘅酒、好酒啊！咁洗礼就唔使讲，更系天上嘅呢、这个可以话天主赐嘅呢个爱情嘅流入啦。咁所以都要谂一谂。仲有天主教教你啊，系啊，廿四页你、啊、耶稣亲临祝福婚姻咧，系喺天主教教理入边咧引用大1642吓，教父大廿四页吓，大都良咧有呢一段说话嘅，佢话在基督内嘅婚姻由教会所结合，由奉献所巩固，由祝福所印证，由天使所宣布，并由天父所确认的。两个基督徒在同一的渴望、同一的纪律、同一的服务中结合在一起，是多么美妙！他们是同一天父的子女，同一主人的仆人。他们灵肉一致，实际上他们两真性成为一体，什么也不能使他们分开。那里身体是一个，那里精神也是一个。即如果今日讲到咧。都可以用很多方法的、即一方面呢讲即基督迎娶新娘啦、但是都可以讲到教会的新娘啦、整个人类都是新娘啦，都可以讲到其实家庭、夫妻原来夫妻的生活呢都表达出基督和教会之间的一份爱，还有呢即天主和世人的那份不离不弃都得噶，所以呢可以是不同的层面、都表达天主佢对人嗰一份嘅爱、好，咁咧我哋睇到啦，第25页、其实我哋用过噶喎、哦。系啊，喺上年期27主日咧，马尔谷福音讲耶稣讲二人成为一体嘅时候咧，都已经发展过啦。咁所以26页自己睇啦。系嘛？系啦。咁啊，27页啊，自己睇啦。婚姻个祝福。不过28页，阿欣你讲啊，28页啊，文翰啊。系啊，圣家节嘅时候啦，圣母圣衣堂就系、为结婚周年纪念祝福一啲夫妇啦。咁文翰同佢太太系结婚60周年啊。60年。60年啊，咁就係當日喺禮儀當中，佢係好多對嘅，係啦，好多對啦，佢其中一對啦，係啦，啊，即係文翰呢一對啦，可以話好突出，因為60年啊，轉婚係啦，咁當時佢哋彼此握住手，咁樣祈禱啊嘛，互相同大家互相同對方講，係啊，天主賜我能夠有你作我的妻子。是我一生的幸福，我衷心感謝你，
并与你一起感谢天主。多谢天主啊！系啊，仲有呢？天主赐我能够有你作我的丈夫，是我一生的幸福。我们衷心感谢你，并与你一起感谢天主。当然啦，就神父去祝福啦。咁呢段祝福咧，就真系俾你可以话喺由佢哋结婚嘅第一日，天主嘅爱呢，就藉住佢两个啦，互相嘅爱对方咧，去体现出嚟啦。咁经过好多嘅可以话挑战啦，经过多嘅磨练啦，咁佢哋当初嘅爱咧就越嚟越成熟啊，变得香醇啊。咁所以到60年啦，真系水都变成咗最好嘅酒啦。所以咧呢、這个酒咧比先前嘅啦更好啊，因为点解啊？呢份爱咧越嚟越成全啊，久经锻炼啊。系啊，咁你喺度咧都祝福所有度婚姻生活嘅每一位，求天主俾大家有加纳婚宴嘅幸福。耶稣嘅爱总要补足我哋人间一啲要爱，但系又爱唔到嘅呢啲缺陷。咁只有天主咧有能力帮助我哋跨越呢一切。咁呢份爱咧就更加纯全，而唔系要求对方嘅。因我白白咁样接纳对方，亦都白白咁交付自己。好嘅，咁我哋立即到29页啦。第二篇读经啊，咁呢个表入边摆出嚟咧，你会发觉甲年、乙年、丙年，呢个主显后嘅上年期咧，都系读格林多前书嘅，望唔望到啊？咁咧，而只不过咧，甲年系读1至4章。月年呢就6至11章，而丙年呢今年呢是读12至15章啊。咁即是将格林多前书咁长嘅一本书剪佢三卷。是啦，你是啦，呢三年嘅主显后上年期呢你都会是读到格林多前书嘅。好啦，32页。今日找到呢幅地图呢就睇到保禄嘅行程啊，圣保禄中途呢他归化之后咧，喺公元45至48年咧第一次传教，然之后第二次行程咧系50，系啦，50咁样系黄色线嚟嘅。黄色线咧，你会见到咧，佢由耶路撒冷下中途会议之后，先翻安提约基亚，然之后咧系啦，呢个塔尔索、吕斯特勒、伊科尼翁、安提约基亚、特洛厄。跟住腓利伯、德撒洛尼、贝洛亚、雅典之后，雅典之后咧，多啦，佢格林多嘅系啦，喺格林多嘅九点系啦，我对唔住雅典嘅九点钟系啦，去到格林多嘅三点就系雅典，仲有咧喺格林多嘅5点啦，有个更格勒噶，系啦更格勒，嗰度啊中途大师第13章第13节，我嗰阵时一定考噶，Father Shields。保禄喺嗰度剃头啊！剃头系啊，系啊，冇错。好啦，唔紧要。然之后咧，喺第三次传教旅程咧，53至58年咧，佢又都再去格林多嘅喎。吓，总共去第二同第三个旅程咧，都去咗格林多嘅。呢张相非常之好啊，几有趣。睇到系啦，咁我哋睇31页咧，你系重复翻讲俾大家知。系啦，你就睇到个时序啦。睇到时序。第二次传教旅程去咗格林多，喺50至52年咧，佢留喺格林多传教啊。中途大事录嘅18章，我哋头先读嗰句啊。系啊。9至10节咧，就系啦。天主同佢讲咧，你唔好怕，只管讲，不要缄默啊！我与你同在。因为呢个城里边仲有好多百姓系属于我嘅。好啦，所以点解我哋？一開始的時候去讀這個呢，是因為呢保禄有過這個經驗在格林多家，是啊，就是不要怕，只管講，不要沉默，講我要你講的，那怎麼辦？因為在這個城裡面是有很多都是我的百姓。其實香港今天都好像格林多的，一會我們會看到的。那下一張片啊，32了。是啦，那第三次傳教呢，他先去阿弗所，
然之後呢亦都再去格林多，佢係喺阿弗所寫格林多前書嘅。好寫格林多㗎佢。係啦。好啦，咁跟住呢我哋33係啦，就睇到呢一個第二次嘅旅程，基督嗰本書嘅傳教旅，第二次傳教旅程。34。睇上啦，格林多係點嘅呢？係一座希臘名城下。處於半島嘅狹窄地帶啦，咁啊位於東西嘅啊要塞啦，軍事上啦好有利噶，商業同軍事都有利。一個繁榮嘅都市，不過人民道德啊低落，驕奢淫逸啊，所以喺格林多前書喺度要鬧嗰啲人嘅生活嘅問題。嗯，好啦，咁跟住37啦，就係嗰個點講啊，嗰個。嗰條大路啦，咁跟住咧，38啦，38啦，咁啊39啦，俾大家睇睇一啲事蹟啦，40，咁啊41、42、43就重要啦，因為喺嗰度啦，點講啊？猶太人同心合意攻擊保羅，啊，係嘛？係啊，咁呢個叫 Bama。我所講的就是一個這樣的地方，他們在這裡拗叫，好像法庭一樣，當時的格林多的負責，就是那個，你可以寫說法庭，市集廣場的高座法庭，高座，因為那個高座呢，Bama嘛，高座，那在那裡怎麼樣，即審案，有什麼拗叫就在這裡解決，這件事呢是很嚴重的，就是《中道大小》第18章所說的，有人起來的攻擊保羅，打他，拉他去那裡，咁etc etc這樣的。好，現在看看44咁樣呢，詩高嗰個引言呢亦都簡單交代咗啦，咁樣呢佢亦都喺第三段嗰度呢就講格林多前書嘅結構啊，咁樣就序言和最尾的結論，中間是分開三部分，一章十節到第四章是罵他們分黨分派不對，第五至第六章就說他們的亂倫之罪，以及涉及初期教會那些紀律，然後7至15章就答覆教友所提出的問題，第7章是講守貞和婚姻，第8至10章是講食祭肉，在這裡引入一個名詞叫做主的晚餐，第11章就是當時的集會的態度，其實很重要，在11章的應該是23到26節，保錄就講了我們參加主的餐是宣告主的死亡，直接去的再來，咁樣講完呢一個對呢一個聖體聖事嘅態度之後咧，12章開始咧係講喺教會呢個團體入邊咧，我哋應該點樣善用神恩建樹教會，同埋咧活出基督嘅愛。然之後15章咧講死者嘅復活，16章咧就係結論啦。咁我哋去到45頁，亦都再睇翻呢一個四十五張片咧，就係咧。好簡單地講啦，我哋要讀嘅嗱，之前嗰啲咧，咁就羅大講咗啦，咩罪言啊、分黨分派啊、亂倫之罪啊，唔可以去外交嘅法庭起訴啊，咁跟住咧到七到十五章啦，又處理好多嘅問題啊，關於守貞啊、婚姻啊、祭慾啊、集會嘅時候嘅態度，好啦，去到第12章啦，就是今年丙年讀的地方，我們一路由12章一路讀到15章的，不過14章就沒有在這個上年期丙年我讀經裡面用的。好了，所以呢紅色的部分呢就是今個主日讀的。好了，也都要說的，其實我們讀在上年期的讀經就是這樣的，讀經二是半年續的，是啦，我們應該這樣說，先選的福音，福音，福音是半年續的，或者說連續都可以，跟著就找舊約，讀經一，去舊約，去呼應，幫我們了解多一些福音，那搭唱令就回應第一篇讀經，舊約的。
将佢嘅情怀流露出嚟。系啦，系。咁而第二篇读经，即系话书信嘅部分啦，系自成一个系统噶，系半连续咁样读。咁你一睇到啦，咁我哋会读格林多前书，连续几多个礼拜啊？睇睇系二三四五六七个主日，六个主日啊。七个主日，第二到第八啦，七个主日，系半年足咁样读落去嘅。好啦，咁而家我哋听一睇，听一听今日嘅格林多前书，攻读圣保禄中途致格林多人前书。弟兄姊妹们，神恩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圣神所赐；职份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主所赐；功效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天主在一切人身上行一切事。圣神显示在每人身上虽有不同，但全是为人的好处。这人从圣神蒙受了智慧的言语，另一人却有同一圣神蒙受了知识的言语，有人在同一圣神内蒙受了信心，另有人在同一圣神内却蒙受了治病的奇恩。有的能行奇迹，有的能说先知话，有的能辨别神恩，有的能说各种语言，有的能解释语言。可是这一切都是这唯一而同一的圣神所行的，随他的心愿个别分配给人。上主的话。感谢天主。我的让我一路听呢，一路又觉得共耳同行喎，有共耳同行嘅感觉噶喎，系一个圣神咧喺度领导紧教会，系嘛？即系 plurality in unity 啦 ，unity in plurality， unity in plurality 啦 ，unity in plurality 啦。OK， 咁我哋谂谂，其实我哋今日读嘅咧，已经读过噶喎。是啊，五旬节当日弥撒的第二篇读经，当教会庆祝圣神降临，圣神临在在我们身上的时候，那么就显示出他的恩赐咯。正话读的时候，我们有第四节，其实呢你可以看第一节到第三节的，看一看，读一读它。弟兄们，至论神恩的事，我切愿你们明了。你们记得，当你们还是外教人的时候，好像着了迷，常被勾引到那些不会出声的偶像前。为此，我告诉你们，没有一个受天主圣神感动的会说耶稣是可咒骂的，除非受圣神感动，也没有一个能说耶稣是主的。在这里清楚地说论神恩，是啊，即是当时的格林多教会应该，或者早期教会，是好像一个人的身体有很多的不同的肢体，彼此有他的功用，都欣赏到每个功用的作用，是使这个身体团结，而且这个这样的功用的本身是 plurality 的，但是怎样，也是有一个团结性的 unity 喺度嘅，咁呢个就系多元合一。系啊，多元合一。咁保禄中途就话呢个合一嘅咧，将佢哋拉埋一齐嘅系同一嘅圣神咯。系圣神，圣神。所以嗰个共义同行都系咁噶。系啊，嗰个所以灵修嘅对谈啊，就系我哋大家都喺圣神之内啦，讲我哋所睇到噶，怀住呢个信德，怀住呢个爱德啦，讲天主要我哋讲噶。咁唔係求自己嘅私利，係求啦整體嘅利益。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啦，可以講出嚟噶，可以唔同噶喎。因為你站喺唔同嘅角度、唔同嘅經驗，
總之不是求私利，是求大家的益處。那在聖神的光照下，我們就互相接納，互相欣賞，然後呢在這個這樣的討論裡面看到一個共識，我們應該怎樣一起行，而不是互相掹貓尾，又互相攜手行，因為如果不是的話就變成掹貓尾了。OK， 好啦，咁所以呢，我哋再讀嘅時候呢，會好有呢種嘅感覺㗎。咁特別嗰張相揀得好好啊，我哋再讀一次。首先應該讀由第三節讀起好啊。沒有一個受聖神感動的，會說耶穌是可詛咒的，除非受聖神感動，也沒有一個能說耶穌是主的。神恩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圣神所赐；职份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主所赐；功效虽有区别，却是同一的天主在一切人身上行一切事。圣神显示在每人身上虽有不同，但全是为人的好处。这人从圣神蒙受了智慧的言语，另一人卻由同一聖神蒙受了知識的言語，有人在同一聖神內蒙受了信心，另有人在同一聖神內卻蒙受了治病的奇恩。有的能行奇蹟，有的能說先知話，有的能辨別神恩，有的能說各種語言，有的能解釋語言。可是这一切都是这唯一而同一的圣神所行的，随他的心愿个别分配给人。上主的话。感谢天主。咁呢段读经读出嚟咧，好适合我哋而家啦，共义同行吓，唔系真系即系唔准讲啊，冇得讲啊，咁喺教会里边系共义同行噶。但是都要注意，如果我们说家庭生活呢，都一样的，是吧？教会生活、家庭生活、社会生活都需要注意的一点。再讲一次 Unity and Plurality， 那我们还呢一体多元、一体多元或者怎么一体多元、多元之中怎么合一咯、多元而合一咯、都得噶，两者都互动嘅。你冇一个合一嘅心，咁呢个多元咧就变咗 diversity， 即系分化啦。但如果你有一个合一嘅心嘅话咧，咁呢个多元咧系健康嘅，唔会霸占嘅，唔会一言堂嘅，唔会排外嘅，排他嘅。咁所以这个咧，喺圣神嘅引导之下，好似一个身体咁。抱住呢份彼此嘅相爱，去寻求天主嘅旨意，各自呢有佢嘅岗位，各自呢领受圣神嘅恩典，但系都一齐咁样互相嘅欣赏，互相嘅对话，谋求呢个共识，一齐喺圣神嘅领导下向前，向呢个世界，向天国啦，有份嘅成长啊。OK， 好啦，咁我哋嘅。献礼经了喔。上主，求你恩赐我们相称地参与这纪念救主牺牲的圣祭，因为每次举行这事，你就实现救赎我们的工程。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这句经文呢都用在礼献章第二章。第二節嗰度啊，即係禮儀獻章嘅第二節，佢講及啦，就係話感恩祭中，我哋履行緊我哋得救嘅工程，但係天主就點啊，實現緊救贖我哋嘅工程，係兩面都得嘅，係我哋履行我哋嘅使命，為紀念基督嘅犧牲而舉行聖祭，每次咁做嘅，每次咁做，天主點啊？就實現啦，佢救贖我哋嘅工程，係咁啊！因為食呢個餅飲呢個杯，我哋就宣告主嘅死亡，直到佢嘅再來。
同样基督来到人间是怎样牺牲与赎祭而非你所喜，看我来到为成行你的旨意，就因为基督一次而永远的祭献，我们获得了圣化。講一講啦，呢、這個土文好古老喎，梁一世禮典已經有噶啦。咁750年嘅羅馬禮書亦都有，嚇1570年嘅羅馬尼撒經書咧就安排喺五旬節後第九主日。咁1970年開始咧就放喺上年期第二主日嘅獻禮經啦，同時亦都係主嘅晚餐用嘅呢一個獻禮經，同一個獻禮經嚟喎。嗯，好難譯，好難譯，我哋用咗啲心。咁因为又要联系佢啦，我哋做紧啲乜嘢啊？为纪念救主嘅牺牲举行圣祭。咁我哋每次举行呢个圣祭咧，主就系你咧实现紧救赎我哋嘅工程。咁求咧，我哋能够相称咁参与。系啦，好啦，咁而家我哋嘅领主荣啦，在我对头面前，你为我摆设了筵席，在我的头上富油，使我的杯着满溢。我们认识了且相信了天主对我们的爱。为什么教会要给两个我们呢？可能呢这些自由啦，但第二方面呢也都可能说都这么好，那么怎么选啊？你选咯，你喜欢选。但是都可以想一想，真的，看情况怎么用啊。咁琴日教導你班又係咁啊！有個舞蹈姐就問啦：點解教嗰啲歌可以時時轉噶？咁啊，個個聖堂都唔同嘅，但讀經相同嘅喎，祈禱相同嘅喎，咁呢個的確係噶。咁因為歌曲嘅本身啊，係好有本地嘅色彩。呢個團體點樣表達佢自己呢？咁好多元嘅嚇。好哇，領主後經係。上主，你既赐我们饱享同一的天上食粮，求你将你仁爱之神倾注我们心中，使我们同心同德，精诚团结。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阿们。咁呢个其实同第二式咁样经啦。那個我們所講的完全一樣的喎。Hippolytus 的咁樣經。係啊，我哋求你派遣聖神，傾注聖神，聖化祭台上的餅酒，使成為耶穌基督的聖體聖血。見唔見到我畫嗰張相啊？我簽咗名㗎。啊，嗱，聖神降臨喺啲餅酒度，使成為基督的聖體聖血。好啦，咁呢個我哋話晚餐嘅記載之後點啊？上主。因此我们纪念基督的圣死与复活，向你奉献生命之粮、救恩之杯，感谢你使我们在你台前侍奉你，见不见到我们其实在天主台前，跟着什么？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在分享基督的圣体圣血之后，因圣神合而为一，成为基督的身体的，成为一个身体，是啊，所以我想过的，同一的圣神，你见不见到有绿色的？看到，饼酒有没有绿色的？都有的，我们跟基督的身体已经成为一个身体，但联系我们成为一个身体的是什么？是紫红色的，是什么？圣神，好像圣神进入饼酒，使饼酒成为基督的体血。当我成为基督的体血，我就充满着基督所充满的圣神，使我们在基督内合而为一。这个就是同心同德，精诚团结，一体多元，多元合一。仁爱之神，彼此相爱。是啊，所以你会看到教会的祈祷，好似我哋今日读嘅第二篇读经完全地，系嘛？上主，你既赐我哋饱享同一嘅天上食粮，求你将仁爱之神倾注我哋心中，使我哋同心合意，精诚团结。好，我哋继续睇落去啦。51页，睇埋52页。系啦，呢个咧系我哋曾经做过噶，因为加纳婚宴读嘅时候啦。都可以祝福那些
結咗婚嘅夫妻嘅，長啊長啲，不過好靚。我哋讀下第五十一頁噶，因為陳滿紅神父啦，將佢美化咗係好好嘅。天主，你就是愛，你要迎娶你的子民，正如青年迎娶少女，又如新郎喜愛新娘，你同樣喜愛你的選民。你要以公平、慈愛、憐憫聘娶世人，求你鞏固夫妻相愛，如同你對世人的慈愛永不止息。你應允高天，高天應允大地，大地應允五谷、酒和油。所以你的聖子在加勒婚宴變水為酒，應允了美滿的婚姻生活，豐盛的生命。他愛情的力量既補足世人的缺乏，顯示了他的光榮。求你因此激發夫婦更大的信心，信賴你的聖子確是鍾愛世人的新郎，並向他學習以深情的愛互相補足。求你恩赐爱情之神的力量，使夫妇相爱如同基督爱了教会一样。愿他们白首偕老，将来能与众子孙和亲友乐聚天庭。因主耶稣基督之名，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阿爸，你看到呢佢引用的章节，好多噶。就是、今天讲过晒嗰啲啦。系啦，好多。而且呢，这个本地的作品喎。嗯。不是拉丁的，是啊，是本地的作品，是参考了，很得意的。我有个教授 Jack， 他说你们不可能本地化的，不可能本地化，因为你们都没有圣人。现在有了，你们有圣人。是啊，他当时这样跟我说，那我看着他。我现在明白了，除非我们有人活出信仰的内涵，是活出这个救恩的内涵，活出圣经所应许的，活出教会那个信德的宝库的内涵，包括传统在内，需要参考很多经文，很多经历，咁好啦，咁段美麗嘅祈禱啦就會出現。譬如第一段你講咩啊？天主你係愛，咁你就望一書啦。咁你迎娶你嘅子民，如同青年迎娶少女，又如新郎喜愛新娘，你同樣喜愛你嘅選民。二十二啊，先知書啦，你以公平、慈愛、憐憫聘娶世人。歐塞亞啦，佢哋鞏固夫妻相愛，如同你對世人嘅慈愛永不止息。篇篇都有了，是啊，你应允高天，高天应允大地，大地应允五谷油和酒，撒亚啦，是啦，所以你的圣旨呢，加勒婚宴变水为酒，咁啊，应允咗美满的婚姻生活，丰盛的生命，佢爱情的力量啊，使到啦，补足咗啦，世人的缺乏，显示咗你的光荣。今日我哋读嘅加勒婚宴啦，加勒婚宴呢种救恩的呈现啊。求你因此激发夫妻更大的信心，信赖呢你圣子钟爱世人的新郎，向他学习以深情的爱互相补足。好了，求你因此爱情之神圣神的力量，使夫妻相爱，同基督爱教会，愿他们白首偕老，将来能同众子孙亲友乐聚天庭。好末世啊，一定的，所以好靓，好靓。好了，咁下一页不用读了，因为基本上完全一样的。行文的条件。行文的条理，或者用词的修得更美丽，或者没那么美丽，人人不同。总之内容一样。好过兄弟。那幅画不同，同一个作家。是啊，同一幅画，同一个作家，两幅画都可以不同。都是加勒婚宴。我很喜欢是第五十二。那個呢，又看到陸口江啦，又看到個叫什麼仆役啦，我又看到新郎新娘啦，是吧，我又看到耶穌和聖母，是吧，天上的新郎，天上的新娘。好啊，各位兄弟姊妹，好開心。
好开心。我哋再读嗰段啦，你要讲，唔使惊，系嘛？嗯，冇沉默啊，要讲我叫你讲噶，系咪啊？夜间，主席异象对保禄说：不要害怕，只管讲，不要沉默，因为有我与你同在，必没有人向你下手加害你。因为在这城里有许多百姓是属于我的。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当我们能够这样公开地可以团聚祈祷举行弥撒，我们又可以通过算不算大气电波啊，又或者 YouTube 这些方法啦，在圣神内啦，在圣神内啦，去聆听到圣经参与一切的祈祷的时候，我们好珍惜，好珍惜，好使内在的我得到可以说转化，真是怎么说啊，几大的风都好啦，啲草会有力嘅，几大嘅雪都好啦，当融雪嘅时候，就会自然会发芽，自然会结果嘅。所以目前咧，好地活喺加勒婚宴嘅呢个过程里边啦，你中意嘅话，可以倒紧水嗰一个。你喜欢的话，可能好像玛利亚那样，即看到人的需要，出声跟耶稣说，跟耶稣说祈祷了，能够做的就做了，将水倒入缸，他无论为你们吩咐你做什么，你们就做什么。那我们在完结的时候呢，都为香港，为所有人以今日嘅集祷经祈祷啦。全能永生的天主，你掌管天地万物，求你仁慈地俯听你子民的祈祷，使我们的时代得享你赐的平安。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阿们。好，咁下个礼拜就系道上常年期第三主日，都系天主圣言嘅主日，丙年读经。咁记得啦，听之前下载咗个 PDF， 一边睇一边听啦。OK， 各位，拜拜。求天主保佑啊，平安，祝福你哋嘅家庭，充满加勒婚宴嘅美酒，拜拜。